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你们是不是要做一个东西啦 ？OK， 今天要做的就是在音效里面的公主 ，cos 的公主，所以我们话不多说，先开始吧。黑斑的公主。首先，我们先去衣柜拿到这身衣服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点击小道具。这里呢 ，OK， 所以我们点个这个，然后我们再圈这个 headband， 然后我们再滑下去。调整位置后，OK， 我们调好位置后，再换成你要的黑色，这也是黑色，这边黑，这也是黑的哦。OK， 这样就可以啦。所以你们到底喜欢这个音效的公主吗？请点个小爱心，支持我，和不要忘记点赞哦！谢谢你们。